阿弥陀佛的无量的功德在后面会有介绍，但这里我们要有一个基本的概念：阿弥陀佛也不在我们众生的心性之外，乃是我们当人的自信。无量光无量寿，我们一切众生本具，也就是我们本具的佛性一真法界如来藏性，用阿弥陀佛来加以表称。